闺女，听爹一句劝，啊，不让去咱就不去了，在家陪着爹啊。就是啊，咱仨都去了，那谁照顾爹呀？别生气了啊，过来，帮帮哥。哎，女大不中留啊，看来水莲是不想要爹了。嘿嘿嘿嘿。 最乖了啊！娃他爹，啊，你还真去啊？娃他娘，大家都出去找水了，俺得去啊！咱那驴也得去。那远水能解得了近渴？ 我说你猪脑袋呢！俺咋猪脑袋了？这出去找水，总比在龙王鼻子那里一滴一滴的接要强吧？再说了，动不动就干架，你还真以为你家男人打不死呢？那行，哎，你跟大海他们一起去弄，能拉多少给咱拉多少回来。你就放心吧，啊！那赶紧弄。来。 把这脖领带上啊，等等回来的时候，老远俺就能听见了。啊，水生，旺儿，找到水赶快就往回走。啊，嗯，大家伙都撑不了几天了。爹，俺一找到水就往家赶。啊，放心吧。啊，大海啊，对，村里的水快没了，一定可得把水带回来。放心，爹，俺一定把水带回来。 姑娘说，您就放心吧，俺们呀，肯定能找到水。哥，家里你不担心，早点回来。哎，大伙儿出发了，出发了。哎，大爹，爹，俺跟猴娃在家等你们。哦，爹，你早点回来。在家听娘的话。嗯啊，行了，你们回吧，别送了。 咋了，老婶子？哎呀，龙王鼻子也不行了呀！一天俺一天要跌六七桶水，今天俺把这瓦罐举得高高的，俺挤了大半天也没有跌到水呀！龙王鼻子也不出水了，这老天爷要绝了俺疙瘩村呀！ 不知道俺哥他们啥时候能回来。山路难走，咱熬一天算一天吧。
停不对呀，路是挺好走的，走了这么久连个小水沟都没看见。大海哥，俺觉得翻过那个山头应该就有水了。大海，再这么找下去，别说把水运回去了，我看咱这巡水队都得渴死在这路上。哎，啥都别说了，继续赶路。 把水快，水快出来是吧？哎，大海哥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肯定有水。大海，水声他们肯定没有咱找的快。管他们呢！大家伙儿，来水双管吧，让山哥的看看谁是真汉子。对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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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赶上俺们这头的都给我捆起来！俺们是临县下个的村子，是俺们领导让俺们来找水的。 喂，我是林杰。我大娘。啊，大娘，有什么事儿啊？你也太抠了吧！怎么还派人到我们县里来偷水啊？偷水？偷什么水？我们县里一个公社报上来的，说是抓获了一群人，赶着牲口啊，驾着大桶，来到我们县里的河边，扑通就下去舀水。哎，我说大娘，那是我们县的巡水队，是我们县政府特意组织的。 听说呀，这人啊还挺嚣张，跟我们的人都打起来了。打起来了？哎，没人受伤吧？人已经被我们抓了。你赶紧的啊，把人都给我放了，要保证人的人身安全，要不然我给你急呀。行了行了，我就是跟你确认一下，人已经被我们抓了。哎呀，你赶紧把人给我放了啊！谁也不能扣你啊！哎呀，你们林县呀，被你带的是一个比一个横。行，我现在就去。 老实点，蹲好了。咋的？拿着枪还怕俺跑了？哎，大哥，咱不亏，喝了个水饱，挨顿揍也值了。瞧你那点出息，他们今天要是不让咱把水运回去，俺就跟他们拼了。你先消消气儿，那么大气性干嘛？ 就是你们呀，知道还不把俺们放了？火气还不小啊，都成这样了，还这么冲？俺们林县人，缺水，但不缺火气。敢不说话呢？行，看来啊，还是没有收拾够呀。你们也就仗着人多势众，你是他们的头吧？有本事你们把枪放下，啊，别用枪。嗯，试试。你小子。 还真有那么一股子虎劲儿。来，那水不用回去了，我跟林家通过电话了，赶快回去吧。村里老少还等着你们呢。哎，让我们回去了。收拾东西。哎，行，快快快，拿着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林书记。 巡水队怎么样了？没事了，葛大年亲自护送巡水队出了县境。
他马上就回来了。好，没事就好。放心吧，没事就好。那我先过去了。哎，哎，我说童工同志，你也是咱们临县县委的办公室主任啊？哎，这巡水队都出了咱们临县了，你怎么不跟兄弟县打个招呼啊你？对不起，是我工作没做到位。我跟你说啊。 马上落实两件事情啊！第一件事，务必要保证这巡水队队员的安全啊！还有第二件，你呢？以咱们临县县委的名义，跟兄弟县的县委联系，让他们协助一下啊，帮助一下，务必要保证咱们巡水队队员的安全。 让他们给临县人民留口水，留一个生路。明白，我马上就去办。哎呀哥，这水都洒出来，这不要了俺的命了吗？咱慢点走。不能慢，还得赶快。首富，快走，走。 于副书记，我有点想不通。说说，你哪里想不通？您看啊，眼下正是抗旱不重的关键时刻，上级怎么能同意临县的群众去外县找水呢？临县的旱情不是很严重吗？我们做的一切工作还是要围绕人民群众。是，我就是担心啊。您看，现在整个河南地区都有旱情，临县缺水。 万县也缺水啊，我就是担心会不会引发两个县之间的群众冲突。发生什么事了吗？也没什么大事儿，就是我们派出去的巡水队，差点和人家县打起来。你说我们到人家缸里去舀水，人家也不愿意，这都能理解。有这样的事情？哎，那你整理个材料给我。于副书记，您放心，我已经把问题解决了。啊，不对，是我们大家齐心协力。 把即将发生的冲突扼杀在摇篮之中，那就好。做工作要学会举一反三，以后要杜绝此类事情的再次发生。明白，明白。群众没有水喝，我和高书记也着急，但是我相信，省里是不会同意临县组织工作组跨地区甚至跨省去找水的，因为这个难度太大了。说的就是啊，于副书记。 这样，我们就能专心致志地进行抗旱不重的工作了。哦，童工同志，以后你们县里有什么情况，及时向我汇报。是是。啊，石头爷。哦。您也来了。 哦，哎呀，这水生滩子咋还不回来？是呀，咋还不回来？俺们在这儿等了一天了，就等他们回来呢。睡莲。爹。让他们。 去找水，是不是？爹错了。爹，你们还能错？没错。咋了，猴儿？爹，啥？爹，啥？ 啊！俺听见了，破铃响，俺咋没听见呢？不行！哎，好像是破铃。水回来了，乡亲们，水回来了！爹，水回来了！爹，是破铃响了，回来了。水哦。
师傅，师爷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哎，哎，啊，乖乖，爹没回来，孩子你别哭，你爹他就快回来了啊，孩子，来，你先喝点，我喝吧，来，你先喝点，我喝吧。喝点啊！哎，哎，雪莲，哎，咋没看着你顾叔还有秀芳啊？是啊，啊，还有二瞎子叔。顾大海没回来吧？南可赢了，龙王鼻子什么的了？哎呀，你快别说这个了。赶快，赶快把这水拉上，送到村里去！快快快！好，走走走，行，快走，走，走，走。娘，水，水来了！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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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娘。秀芳，秀芳，水来了，水来了！秀芳，秀芳，哥，秀芳，水来了！凤山叔，爹，爹，凤山叔。水，水，秀芳。是大海回来了。是俺姑叔，俺们村先回来了。俺爹说让俺带着水先回来看看您。都是水霍霍的，谢爹呀，什么仇啊？恨的都是因为水，这有了水啊，这仇啊就消了。哎，瞎子叔，瞎子叔，瞎子叔。瞎子叔，爹，我回来了。秀芳，哎，咱有水了。你看，行了，大海。放那儿吧，俺们都喝过了。哥，半年没敢熬绿豆粥了，俺熬了绿豆粥，赶紧喝点。不，你们哪儿来的水啊？幸亏了老石头，石水生先回来的。嗯，他们还分了一半的水给咱们下疙瘩，要不是他们，你可能都见不着咱爹了。啊！赶紧把你那桶给老石头家送去。爹，那龙王鼻子，哎，愿赌服输。你爹和你妹子这两条命是人家给的。哥，这三个巡水小组啊，准备好，只要上级的意见一下来啊，咱马上就出发。那意见什么时候下来？怎么也等几天啊？等的这心里着急啊。那是你要是不同意找水呢？我觉得不会吧。哎呀，正找你们呢，有个好消息，上高大孙子水生回来了，给村里带回不少水。他们从哪儿找的水啊？说是顺着浊漳河往上找的。好事儿啊，一个工作组算定下来，就让水生当这个向导。还有顾大海呢。对对对。林书记啊，方书记电话。是吧？方书记，哎，快快快快，
您好，我是林杰。林杰同志，我是方承东啊。哟，方书记，老首长您好，我是林杰，你有什么指示？林杰同志，地委向省委汇报了你们外出派工作组寻找水源的设想。省委的批复通知你们了吧？啊，我先打这个电话呢，是想了解一下你们县委的具体设想。我们县委还没接到地委的通知呢。老首长，那个省里是怎么决定的呀？林杰同志，你先别紧张嘛。没有，那个我不紧张，您说吧。林杰同志，你们这个设想很大胆啊。临县群众缺水的情况我很清楚，如果你们经过充分的讨论，认为外出寻找水源有必要，省里同意你们外出寻找水源的设想。哎呦，太好了，老首长，真的是太好了。那个，我们县委啊，就等着您的决定呢。您放心，马上呢，我们就写一份文字材料向您汇报。我还有个会，先说到这儿吧。好，那个老首长再见。哎，老林，老爷，老爷，刚才你说太好了，是咋回事了？咋说的？工作组外出巡水，省委同意了。哎呀！甩开膀子干起来了就！哎呀，我同意了，这太好了，咱们大干一场！哎呀，走！哎呀！老高，哎，老于，回来了啊。老高，哎，我去下面两个县看了抗旱补种的工作，情况还可以，但还有些不足。哦，老于啊，临县派工作组寻找水源的事儿，省里今天上午下了批复。省里什么意见？同意临县县委的设想。同意临县县委的设想啊？同志们，我们之前准备好的啊，这三个找水队，马上就可以外出找水了。一旦找到水源，咱们就修渠引水，一定要解决临县引水的问题啊！林书记，嗯，我看向导的事儿就让上下各大村出人吧，其他村去巡水，有的是没找到水，有的还没回来。水深和大海，他们的队伍最快，而且他们的路线和我们设计的也差不多，咱就别再麻烦找其他人了，还是让他们去吧。行，这水深啊有经验，可以。既然这向导有了，我提议啊，让找水队明天一早就出发。好，这场大旱呢，把省委压得都喘不上气儿了，居然同意临县县委某些人的奇思妙想，想要到境外去找水，这不瞎胡闹吗？啊，要不把这个意见再向省里汇报一下？没有那个必要了，省里方书记已经同意了，如果再做汇报的话，这不是明显的反对省里的决议吗？对，那就算了吧。林杰这同志我是比较了解的，他认死理儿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另外呢，找水对群众是一个心理安慰。哦，对了，老钱，你给临县县委打一个电话，把省里的批复告诉他们。但是要强调一点，找水是小事儿，派几个人去就行，千万不能影响抗旱补种。好，我这就打电话。哎，等等，还是我打这个电话吧。干嘛呀？着急忙慌的。佟主任，于副书记电话，找林书记。等一下，林书记开会呢，我去接吧。你跟这个吧，就是出去。啊，把门带上。于副书记，我是佟坤。啊，林书记啊，我给您叫一下。啊，算了，你向县委传达一下，省里同意了你们寻找水源的请求。你转告林杰同志，寻找水源，派几个人去就行了，但是绝不能影响全县的抗旱补种。啊，那个于副书记，目前县委的安排，好像和您的指示有点儿。你们准备派出多少人出去找水啊？人不少啊，您看啊，
林书记和孙师厚代做，李明阳县长代做，还有组织部林部长代做。派出几个人出去找一找就行了，怎么县委常委出去一多半啊？这是闹什么？于副书记，我留在家里，我守家进行抗旱补种的工作。胡闹！我现在正在巡查各个县抗旱补种的工作，我下午就去临县，让林姐等着我。是，我马上传达。哎，忙着呢啊！是能出发了吗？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要是不能出发，你还好意思进我这个门啊？你这么一小机灵鬼儿，那我现在要正式通知你一下，党集已经同意工作组出去找水了。你们工作组啊，明天一早就可以出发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，你别傻背着，你拿下来。忘了，忘了，忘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林书记自己出钱请咱们县委的木工陈师傅给你做的这个盒子，你那个二胡装在里面就安全了。我知道，你那个二胡啊，对你有不一般的意义，你一定要背上二胡出去找水。我相信啊，那个哎，太行山也愿意听你拉二胡。谢谢林书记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哎，梅阳，我告诉你好消息啊，吴念祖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出征。那我就告诉你一个坏消息，于副书记下午就到。他来干什么？于副书记不同意巡水队的安排，尤其是您和李县长都带队，他希望县委领导都坐在县里，抓紧抗旱补种的工作。啊，这个事儿我知道啊，没问题啊。那个梅阳，赶紧的跟同坤同志，快去安排安排，咱们准备下午迎接于副书记。好了，啊。我得走。哎，于副书记马上来啊！我知道，我得上上哥的村躲躲去啊。于副书记来干什么来了？不就是阻止巡水队出去巡水吗？但是巡水队明天上午就出发了，咱们只能是先斩后奏了啊！我先走啊。好，通知那个吴念祖，上哥的村集合。行，放心吧。哎，慢点啊。当初毕业之后，我没去省设计院，在这临县一待就是三年，但总算是没有白熬。上级终于决定要出去饮水了，咱们一等就是三年。这次我愿意出去带队饮水，出去找水源，是为了临县。也是为了你，我特意把你葬在这儿。我就是希望有一天，我把这水渠修好了，让你可以天天都看到这清凉凉的河水就在你眼前。我要走了，你还替我拉二胡，我再给你拉一曲啊。别瞎忙活，坐下。于副书记，你坐下。水金贵，你不喝不喝不喝，坐下。现在就剩咱们两个人了，你给我一个解释。我，哎，于副书记，这不就是这个我们在这个落实这个抗旱补种的事儿吗？啊，我这个抓紧这个。你少跟我打哈哈。真的？怎么打哈哈？那，您放心，这个地委的要求啊，我们一定会落实的。啊，就粮食。林姐。我问你什么，你不清楚是不是？从你嘴里能掏出实话没有？
好，回县委，我审查你这个县委书记。哎，刘副书记，我们去县委招待所找你。你们临县县委牛啊，啊，组织纪律性真强。哎，林杰，我以地委抗旱领导小组的名义，命令你马上回县委接受正式谈话。余副书记，余副书记，我去劝劝，我去劝劝，没必要吧？这，余副书记，余副书记，你消消气儿，哎，慢点，哎，小心台阶。开门，我也上车。怎么谈呢？是不是他不让我们去找水啊？不是不让咱们去找水，他是不让咱们领导干部去参加巡水队。要不我去找余副书记去跟他做个检讨。要去我去，反正我无所谓。得把他追回来，要不然这事儿啊，咱干不成。余副书记，您消气儿。林书记，他就这样，当着我的面都敢打哈哈，他太不像话了。我这就给高书记打电话，林杰必须停职，必须做出深刻反省。快点开，追上去。老林，你可想好了，开工没有回头箭啊？想好了，拦下来。林书记，你们这是要干嘛？干什么？想把我扣到临县？余副书记，我们不敢把您扣在临县，但是今天您必须得跟着我们去看看临县老百姓生活的现状。什么现状？你就跟我去看看。余副书记，你留下看看嘛。余副书记，你消消气儿，看看我们临县缺水的现状吗？余副书记，你就留下看看吧。慢点，怎么会这样？全县17个公社，有15个都这样，那两个啊还不如这个呢，连苗都栽不进去。这旱情确实比别的地区要严重啊！您看看，这苗都这样了，就是没黑天没白夜的往这个地里边灌水，它也救不活了。再说我们临县也没这么多水啊。怎么没早点采取措施啊？从春天到夏天，从夏天到秋天，三季全是旱，真没水。你说我们现在怎么执行地委的指示呢？哎，就现在咱们站这个地方啊，原来啊是一条大河，就能灌溉附近10几个村子。可是这条河已经断水100多天了。临县的旱情超出了我的想象啊！余副书记，这可是百年不遇的大旱呐！这么大的旱情，说说你们下一步的工作计划。我这么想的，第一步呢，先组织巡水队到远的地方呢，把水给背回来。因为没有水的话，说什么都没用。有没有跟气象局的同志联系？最近有没有可能降雨啊？气象局我们几乎都是热线联系，我们最关心这个。
你接着说。补种的事儿啊，我这么想，我想赶在天凉之前呢，补种一些粗粮，大豆啊、豌豆啊、高粱什么的。再有就是，咱们得修渠引水啊，这样才能解决临县缺水的问题。于副书记，我怕这种旱情年复一年，日复一日啊。这是个很严重的问题啊。一点水都没有啊。这种情况有多长时间了？3年多了。乡亲们，下面欢迎我们地委的于副书记给大家伙讲话。乡亲们，经过我的实地考察，临县的旱情确实非常严重。作为地委副书记，我深感自责呀。那于副书记，现在你理解俺们找水的这心情了吧？大家都不容易，确实需要出去找水。以后啊，这个修渠的事儿，你可得多照顾俺们啊。我肯定是照顾支持你们的。但是林杰同志，有几个问题你需要考虑一下：技术上是否可行，人力物力财力能否跟得上，水源地能不能找得到，找得到水源地这水能不能引上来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问题，这么大一个工程，你一个临县能不能扛下来，都得需要你考虑。于副书记，这些事儿啊我早就有考虑了。吴殿总，快来。于副书记好，我是吴念祖，我为了引水修渠这个事儿准备了3年。好，很年轻啊。我虽然年轻，但是我有信心。说得好。丁杰同志，有一个问题我得说一下，修渠找水我们是支持的，但是呢，你跟明阳同志，一个是书记，一个是县长，都要坐镇县里，不能随便往出跑。你们县里的工作组不宜太多，一个就够了。要把精力放在抗旱补种上。好，于副书记，一个恐怕不够吧？咱们毕竟是出去找水源，这要是只去一个地方的话，万一不合适怎么办啊？那就换个地方找，啊！你们不要老想着一蹴而就。可是临县的旱情实在是等不及了呀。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做工作要往细致里，往扎实里做。好了，我不多说了。您慢走啊，我送送您。哎，都不用送了。送。童文同志，你送我吧。哎，好。乡亲们，咱们欢送于副书记。你一个姑娘家家的，不好好在家待着，你掺和啥呀？嘿，两个哥说的话你都不听了，用不着你们管。哎呦喂，这脾气，看着平时挺文静，这倔起来不比咱俩差呀？啊，大哥，这你鞋。底儿都没纳上，专门给你弄的。哎，水莲。哎，水莲，你干嘛去啊？管不着。上哪儿啊？水莲。童坤，临县这么严重的旱情，你也没有跟我提起过呀。玉副书记，是我疏忽了。不过整体上，你的工作还是很得力的。看来，临县抗旱保粮的事儿，你得多操心了。好，我一定把工作做好。嗯。有什么解决不了的，你及时跟我汇报。一定。这三个呀，现在变成一个了。那咱就按照于副书记说的，一个一个来。那俺村的运水队和县工作组一块出发，这事儿咋说呀？那肯定不行啊！
如果一块出发，这明显的违背了一副书记的命令。哎，大海，学生，这你们两个都出去找过水，你们觉得工作组去哪个方向找水合适啊？跟俺走啊。学生，俺去的是卓漳河，是有水，但水不够大。哎，你觉得念总？我还是觉得工作组的首选是卓漳河。石水生都说了，那边水不够大。